常春养生密码，高血压经常被称为是沉默的杀手，因为我们的身体会自己去习惯血压高所造成的症状，所以呢，往往有血压的问题却是不自觉。今天很高兴请到国泰医院心脏内科主治医师陈冠任陈医师来到我们节目现场。医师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医师要赶快问您了。最近天气比较冷哦，大家昏昏欲睡哦。不过睡觉的时候如果有打鼾的状况，长期下来是不是也会造成我们血压比较高呢？的确，这个打鼾的情形其实跟血压高还有心血管疾病其实是有密切的相关的。所以有打鼾的病人，有打鼾的人通常合并了肥胖，或者是肺功能比较不好，或心脏功能不好，所以有打鼾的朋友可能要小心。所以也是高血压的警讯之一，就对了。好，那如果我们想要知道自己有没有高血压的问题，要量血压的话，什么时间量是比较准的呢？其实一般来讲，我们现在建议是一天最好量2次的血压啦，一次是早上，一次是晚上。那原则上早上有些人会问说，那大概什么时候比较适合？对，以我们目前的建议来讲，原则上是以你 OK 的时间，就是说你可以是起床之后就量，或者早餐之后就量。其实你只要固定一个时间，长期下来那个数字就有一个参考价值。那睡前也是一样，有些人睡觉前量，有些人是吃完饭后，吃完晚餐之后量。其实都没有关系，重点是你把这个数字长期累积下来之后，在1个月、2个月之后，这个数字拿给医生看，那让医生来评估说你的血压是不是有偏高的问题，这样。所以其实并不是早中晚的问题，什么时间点量高或低，而是要看一个长期的数据趋势，固定时间量就可以了。对，因为血压这种东西，它其实它很受到很多短期的因素影响譬如说你说这个刚跟家人争吵完啦，或者是最近压力很大，工作压力很大，睡眠不好等等，这些都会让血压上升。所以其实但是这些血压上升未必是真的你本身的这个血压高了，所以原则上我们是希望看一个长期的指标。如果长期你的血压都还是偏高所以我们讲超过140/90，如果长期都维持在这样的数值的话，代表你可能真的血压比较高了。如果高到什么样的程度就建议吃药呢？原则上以目前的这个我们国家心脏学会的这个规定来讲我们正常的血压应该是120/80以下。那但是120到140之间，那低的80到90之间，原则上我们定义叫做高血压前期啦。就是说，这段范围中的病人，比如说120到140之间的，也许是可以观察的。那超过140以上，原则上就认为是已经介入到所谓真正高血压的阶段。那所以一般我们认为超过140，低的超过90，就舒张压超过90的话，原则上应该要开始治疗。对。那如果吃这个高血压的药啊，是不是也不能吃太久？像有些人就说，好像吃太久会造成性冷感那些的。其实原则上是这样啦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题目，就是血压药，很多人说是不是吃了就不能停很多病人有这样的疑问。那原则上我们应该回过头来看，为什么要吃血压药？为什么要控制血压？因为其实高血压是目前来讲大概毫无疑问是心血管疾病的最重要的危险因子。那其实每次讲到这个，我都会跟病人分享一个大概10年前美国做的一个很有名的研究，2002年的一个研究，他统计了大概100多万病人，然后去追踪他的血压跟他未来发生心血管事件的比率。那他发现血压110低的是70，这个做标准。每往上加20，心血管死亡的机会增加1倍，也就是说130的人是110的2倍，150的是4倍，170的是8倍，它比例是非常高的。这才是我们真正治疗高血压的原因。也就是说，我们希望你将来不要发生就是心脏病或脑中风这才是真正把你血压降下来最大的好处。所以回过头来，你说吃血压药是不是不能停？到底要多久？原则上看你的血压而定。有些人他可能经过自己的一些饮食、运动的控制，他血压其实控制的越来越好。其实我们血压药一开始可能，譬如说吃1颗，或者是吃2颗等等，那他自己控制的很好的时候，我们可以考虑把它减量，因为我们重点是最后那个数值不要超标。那如果你可以靠自己的努力、自己的这个运动饮食控制，可以把它控制得很好，其实血压药它只是一个过程，你可以不需要用到这么大量的血压药。但是反过来说，如果你的血压一直控制不好，对啊，那其实长期来讲，你为了这个怎么讲？为了减少你将来发生这些严重事件的后果，你还是必须要把血压控制得好，就是两害相权取其轻啦。就是说，你说你长期吃药可能会有一些副作用，譬如说脚肿脸潮红，或者是少部分人觉得可能性生活比较不美满。但是你要想的是说，当你血压控制好，你换得的是你可能不会发生中风、心脏病这些更严重的事情。所以其实相对来讲，
我想这是一个值得的交易啦。是那当然，如果你的副作用真的让你很不舒服，其实可以跟医生反映讨论一下。因为其实血压药非常多种类。并不是说非这个药吃不可，我们还是希望说能够达到让你血压控制的好，而且副作用又降到最少，这是一个双赢的局面。是，那有哪些副作用是比较常见的呢？这个就要看到说这个血压药的种类啦。我们一般来讲，血压药目前来讲最常见的是4大种类。那事实上除了这4大类之外，另外还有大概至少2、3种比较刺激第二线的一些种类啦。那这4大类，一般我们当然这个医疗专业人员大家都知道，就是 A、B、C、D 4大类里面有钙离子阻断剂有利尿剂，那有这个乙型离子阻断剂还有一个是这个肾功能一个神经系统的抑制剂啦我们叫这个 RAS system 的一个 blocker 啦反正这4大类是比较常见的啦。那各有各的可能的副作用像钙离子阻断剂最有名的就是它的水肿跟它的脸部会潮红那利尿剂顾名思义它是把水分排出嘛所以有些人会容易一些电解质不平衡啦肾功能可能长期之后会有一点影响有点变差便秘这些都有可能类似这样。那乙型离子阻断剂有部分人吃了之后心跳会变慢，或者是人会比较爱睡，或者是有少部分人可能会有一些性功能觉得比较这个不足的状况这些就是每个药依它的作用而定，其实它们的副作用都不太一样。对，有些人说吃这个降高血压的药的时候是不能吃柑橘类的水果，是这个也是要看种类，其实大部分应该是 OK 的。原则上来讲，比较不能这个混合饮用的应该是葡萄柚汁那一类的。那柑橘类其实大部分的药应该是 OK， 不过如果说有一些交互作用，其实原则上特殊的药物的话，医生都会再跟你们这个病患做一个详细的解说。总之就是要拿药之前先跟医师问清楚，会比较保险。对。好，那另外多吃蔬果应该是有帮助健康的，但是好像全素的人好像血压有些也是降不下来，这是为什么呢？对，其实不止血压，包含血糖、胆固醇，我们讲三高。是，其实三高除了我们讲，它其实有分先天跟后天的原因啦除了我们讲后天，就是我们讲饮食、运动这些东西去控制它之外，其实这3个我们讲三高，还有很重要的先天因子。就是其实后来研究发现，这3高的病人通常都有很强的家族史，也就是说你家族本来就有血压偏高、血糖偏高、胆固醇偏高的问题的，通常你到了一定年纪之后也很容易会发生这样同样的问题。所以你说吃素人是不是一定血压就比较正常？其实这倒未必而且重点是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这个血压高其实跟我们讲的这个盐分有很重要的关系所以说你虽然是吃素的这个饮食，但是如果你的盐分调味料放的比较多，其实还是有可能造成血压上升。有一些素食也是这样子调味嘛。对，所以这个倒没有说绝对的关系啦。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有人说早上起来喝1杯水可以稀释血液浓度，会减轻心血管的负担，这样的说法是对的吗？这个说法其实原则上来讲，当然服用固定的水分我们是建议的但是这个必须要看看你自身的这个状况因为有些人可能他本身心脏功能已经不好了，当心脏功能真的比较差的人的时候，反而不能喝太多的水分过多的水分会造成心脏的负担，负荷过重反而造成喘这些症状。所以我觉得这个喝水的问题，对，当然一般人我们建议是多喝水是好的但是你要衡量自己的状况如果你的心脏功能真的比较低下的人，我是建议尽量水分还是摄取要减少。对。好，要预防高血压，医师今天跟我们分享了一些生活当中要注意的事情。谢谢医师来到我们节目现场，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